大家好，感谢关注科技剑圣。作为玩家想要来一场酣畅淋漓的游戏，离不开性能强悍的主机、高分高刷高素质的屏幕、操控精准的键鼠或手柄，以及可以听声辨位的耳机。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的就是来自知名外设品牌 Sire 旗下的里程碑之作寒冰 Nova 5无线游戏耳机。通过它，相信可以让你体验到一个更加沉浸式的游戏世界。寒冰 Nova 5无线游戏耳机有何特别之处？看一眼它的包装，你就能有所了解了。这款耳机采用了成盔相间的包装和设计，非常醒目。产品的外观设计以及主要功能特性都有所展现。比如它是全球首款通过 APP 就能切换超过100种定制游戏音效的耳机，拥有长达60小时的游戏时长，可以一键在 2.4GHz 和蓝牙 5.3之间快速切换。内置定制的高保真驱动单元，还配有 AI 降噪麦克风，支持跨平台使用等等。包装盒里除了耳机以外，还附赠了 USB-C 收发器、USB 数据兼充电线、USB to C 的转接线、说明书和散热贴纸。对于没有 USB-C 口的老款电脑或者 C 口被充电器占用的笔记本，可以通过转接线安装收发器，从而适配寒冰 Nova 5的 2.4GHz 模式。当然，这个收发器还能用在其他游戏主机、掌机、手机、平板等其他标配 USB-C 接口的数码设备身上。寒冰 Nova 5无线游戏耳机的主体为黑色外观，更贴合它自身的游戏属性。耳机表面经过哑光处理，具备一定的耐油污能力。Sire 的 logo 也格外醒目，和有线版的寒冰5相比，缺少了氛围灯效。无线耳机毕竟还是得更注重能效。这款耳机的两边可以进行大约 2.5厘米的伸缩，阻尼适中，还同时采用了减压悬浮式头带设计。头梁下方这条伸缩带可以通过2侧的卡扣调整松紧，从而适配不同头型和大小的男女玩家，都能找到一个恰到好处的夹紧力，避免大幅摆头时耳机掉落。寒冰 Nova 5无线游戏耳机还采用了可以旋转的大耳罩设计，由高品质织物材料和高记忆海绵组成，柔软、舒适、透气，能更好的将整个耳朵包裹。佩戴舒适的同时，隔音效果也更好。两侧耳罩的外圈上还配有一个缓震条，每次戴耳机或移动耳机时，耳罩与指甲的碰撞几近无声，不像有些耳机会传出塑料件摩擦时的那股恼人的噪音。以上设计再结合寒冰 Nova 5自身仅265克的重量，哪怕是长时间佩戴也不会产生明显的不适感。更令人惊叹的是，这款耳机在保持轻盈属性的同时，竟然还能提供最长60小时的续航时间。每天疯玩8小时游戏都能坚持1周的使用时间。当耳机没电时，直接充电15分钟就能再度畅玩6小时，随时待命陪你驰骋在游戏战场。在耳机的左侧音箱上，我们可以看到麦克风静音按键和音量控制旋钮。此外，还有做了伸缩隐藏设计的 AI 降噪麦克风，后者采用了新型高带宽芯片组，官方称可以在任何平台上将噪音降低25分贝。耳机的右侧音箱上，则是这款耳机最核心的电源以及模式切换按键。当寒冰5无线游戏耳机同时与手机和 PC 相连时，轻轻一按就能在 2.4GHz 和蓝牙 5.3两种无线技术间切换，在专注游戏的同时也不会错过任何重要来电。作为一款偏高端的游戏耳机，寒冰 Nova 5在发声单元上的用料也是毫不含糊。它内置定制的女四驱动单元由稀土金属锻造而成，可营造出清晰的高音、精准的中音和低沉的低音的超精细音效，为良好的音质奠定了物理基础。Sire 耳机的主要特色就是能通过 PC 客户端上的 Sonar 专业调音软件，对游戏、聊天、媒体、辅助、输入和麦克风进行定制的调优。比如在游戏中，就对当前最热门的游戏进行了音频预设，方便用户一键调用，免去了手动配置的繁琐。而寒冰 Nova 5无线游戏耳机与家族前麦的最大不同，就是有了专属的手机端 APP， 可以直接在手机上对耳机进行详尽的功能设定，享受由专业玩家和音频工程师设计，为多达100多款游戏量身定制的音频预设提供最佳配置。只是目前官方仅开放了 iOS 版，安卓版需要等到6月份才提供下载。我手上没有苹果设备，所以就无法给大家展示了。总的来说，寒冰 Nova 5无线是Sire最近推出的具有里程碑意义的游戏耳机。它让耳机与手机通过专属 APP 实现了更深层的联动，在超过100款游戏中提供专家级的沉浸式音频体验。此外，无论是佩戴的舒适性、音质、AI 降噪麦克风、多设备切换，还是超过60小时的续航能力，都能带来人无我有、人有我优的越界体验。最关键的是，该产品1199元的首发价，就Sire品牌来说也算是相对平价的存在了。寒冰 Nova 5无线游戏耳机一共有3款子型号，今天你看到的是 PC 标准版，它还有 PS 以及 Xbox 的主机认证版，只是后者的价格要贵上100元。其实标准版也能直接在这2款主机上用，这个认证值不值100元的溢价，就看你个人的选择了。感谢大家观看，这里是科技剑圣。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，希望可以关注我并点赞和转发哦。